大家好，我学长，欢迎来到咖啡充足攻略。那学长频道每周四都会更新一些精品咖啡的知识以及开箱，所以如果各位对精品咖啡有兴趣的话呢，欢迎按下订阅以及小铃铛，就可以收到每周的推播咯。那我们今天非常开心的来到了全台北是最难预约的咖啡店，来到雀。那么欢迎主理人今晚。大家好，学长好。有到最难预约吗？会不会太夸张？对啊，那个其实之前真的很难预约啦。最近如果各位有想要来雀来喝喝看的话呢，每个月15号好了，准时上 FB，稍微看一下那个你對 准时其实就有了。对，你那个超级长的规则，先把它看完。超级长，5000字的规则，模式不一样，模式不一样。预约制哈，它有很多要尊重的规的方式啊哈。那我们非常开心，今天请到金蛙来跟大家聊聊什么叫做充足的好球袋哈。那你不同的豆子的情况之下，不同的充足好咖啡，以及如何在心盲上面应用。OK， 那我们废话不多说，今晚来跟大家讲一下什么叫做你心目中的好球袋。其实我觉得好球带的定义啊，你可以把它想象成就是我们在看棒球的时候，不是投手在投球的时候都会有一个正方形的方框，就怎么样尽可能就是我一投它就是进去那中间。那我觉得我就直接告诉你们一个捷径好了。这个捷径就是等一下我们在讨论的它跟46法则它一定会也有关系。然后我也直接告诉你们，这个所谓的好球带它会很容易落在1分50秒到2分10秒至20秒这个充足时间。你可以把它想象成像泡茶一样，就是你泡的不够多，那它的茶会出来。对，泡太久它会茶色。那这个46法则，你还可以去做一个，有时间可以做一个实验，你可以用20克的咖啡豆，对，然后用300的热水，然后你可以准备5个杯子，然后每个杯子就是用滤杯，这个滤杯，然后你就例如说就60ml为一杯，然后你去喝喝看，它每个滴出来，它底下的液体会是怎么样的味道？所以会有5杯。对，会有5杯。所以刚刚讲到嘛，46法则，也是就是如果你300ml的40%就是120，也就是前面2杯，你前面2杯你喝喝看，是大多的风味都已经在这边了。那后面的3杯，它其实就是浓淡度，它会开始慢慢的渐落，对，然后会开始转一些甜度跟木质调性的东西。那如果就是在冲煮的时候会碰到一些比较困难的，像常常碰到的说，哎，浅焙好难冲，极浅焙好难冲，意记好难冲，硬度高的怎么办？到底什么时候要截流？什么时候要不要流完？我告诉你，你只要有这个框架之后，你只要看到时间到了，截掉它，一定好喝。哦，就是以这个框架，对对对，时间为核心框架，时间为核心框架，我们不敢说它100%，因为毕竟我们不是在比赛，对，可是我们要怎么样尽可能冲出来的都很容易满意，然后不挑滤杯，就算今天我是用新芒，我用 V60，我今天用 Kono，什么都可以用。每一把都要80分，对，都可以80分以上。对，然后而且不论就是你咖啡的例如说国家也好，烘焙度也好，通用，对。所以等一下我们就可以充足像这样的充足方式，然后可以看看这样子多段式注水的做法，那为什么它可以成为一个所谓的好球袋 ？OK， 好，那我们就边充边聊。我自己在充足的时候，我还是会习惯就是先浸湿滤纸。那浸湿滤纸我自己觉得有一个好处，就是一方面是让它的滤杯可以先保温。然后再来是我觉得它在做转换的时候，它比较不会有一部分前面的咖啡被滤纸吸附掉，对，那我觉得这是我自己会喜欢做的一个优点。所以浸湿完的时候，我们基本上我们大多的咖啡我们都可以用92度去冲，对。那怎么样子去分辨它的温度什么时候要高，什么时候要低？越浅焙温度可以越高，可是我觉得这个上限值不要超过94度，因为超过94度的话，如果你没掌握好，很容易反苦或是太尖。那相反的，如果你今天是越焙度越中焙越中深焙，你温度可以慢慢的往下降。那所以它其实简单的架构逻辑就是焙度越高温度越低，那相反的就是焙度越低温度越高。OK， 对。然后我现在准备先磨豆，好，用15克的豆嘛，哈。对，我等一下会用15克的豆子。OK， 这只是什么豆？这只是等一下我们会来讲解的一只秦日的配方豆。对，等一下会讲解的是秦日。然后像磨开的时候啊，教大家一个小撇步，就是如果今天我们不是买完豆，很多就是会告诉你要不要养豆期，要不要怎么样。可是如果你今天迫不及待想要喝这支豆子的时候，如果还没到养豆期，那该怎么做？你就可以一直去摇晃它，对，摇晃它，让它有二氧化碳的去排放。那你等一下在冲煮它的时候，你就会觉得味道比较顺畅。那怎样子
去判断它有没有摇完，就是你一开始在闻的时候会有一点点像烘焙啊坚果调性，嗯，然后你这样子摇啊摇，或者是你拿一个搅拌匙去搅一搅，你会开始闻到一些甜甜的水果味道，嗯，对，那它代表它其实已经可以进行怎样的充足了，就排气排正常了，对对对对，就罩位会掉了，对对，罩位蛮明显的，对，然后你就可以像先这样子摇一摇，嗯，然后就可以倒到我们的滤杯里面去了。你这是艳阳，刚开始刚磨出来的时候，明显没有这么对艳丽的味道。然后我自己在做的时候，我会喜欢用摇晃的，就是倒进去之后，我喜欢摇晃它，我不喜欢拍它，嗯，因为拍它的话，常常会有一个状态下，就是你的细粉会一直堆积在底下，嗯，所以我基本上我只会用摇晃的，嗯。那我的做法会跟有些人有点点不太一样，是我喜欢在中间戳洞，对，对我会喜欢从中间这样子，像是把它画成一个像漏斗的一个形状，嗯，因为你可以想象的是，如果你今天平铺，因为它是锥形的，对，那它中间的粉层就会比较厚，也就是说你在做前面闷蒸的时候，你中间给水要再给久一点点，它才会比较容易透进去。对，可是如果是像这样子，它呈现一个你打开来，它会呈现一个 V 字形的一个粉层，所以你在浸湿的时候，你就可以比较容易均质的在做浸泡，嗯，就不用特别关注中间的啦，哦，内外圈的粉厚差不多。对，那我们的第一次注水的话，我们会设以粉的两倍，就是大概30到40，不用太讲究，就是超过也没关系，放过自己，嗯，就是不要太苛责，大概两倍左右啦，对，两倍左右，多寡没关系，然后就一样中间注水完，然后开始往外绕，然后往内，哎，36，对，嗯，然后我们这个时候就可以看它的排气状况。那有些人他们会问我们说，那到底怎样子去判断它的排气状况好还是不好？基本上大多数都会落在20秒到30秒这之间，或者是例如说你可以看它有没有继续喷。那像这样的状况下，是它已经没有继续喷了，我们就可以进行注水。嗯，那我会先在中间注水，停留久一点点，然后开始往外绕。然后往外绕之后，往内绕，然后到100，对，所以是30到100，对，到这一段大概70，对。然后等一下下一段的时候，我们会是100到150，嗯，对。然后我们会等一下在注的时候，你会发现我们不会超过这个所谓的粉墙高度，嗯，对。然后这个时候帮我小绕圆就好。哦，这一段在正中间的位置，对。所以好，150它刚好到了它的粉层的边界，它就结束了。嗯，这个主要的目的是因为不要让细粉再往下回流。嗯，对，就不要推到你的粉墙了。对，那它的顺畅度它就会更好。嗯，然后所以等一下就会到它一样下降的高度的时候，我们再进行下一次的注水，就会150到200，然后就一样小水注，然后小绕圆就好了。然后就一样，200，它就会回到我刚刚的粉墙的位置。嗯，那等下它到了一样快一半的时候，我们这一注会比较特别一点，就只有中间注水就好了。嗯，对，那我们就是只是主要要让它下面底层的细粉再打通，对，让它可以更顺畅，就不绕圈了。对，只给正中间，哦，水稍微大一点点。然后这时候它就会进行到所谓的充足时间。我刚刚讲了，大多我们会希望是1分50秒到2分10秒。嗯，那可是如果像比较浅培或者它风味比较特殊，我可以接受到20秒。嗯，尽量还是不要超过2分20秒。嗯，那如果它还没有流完，这个时候怎么做呢？你就直接抽掉它吧。嗯，如果你会怕它味道会怎么样，你可以试试看。例如说，好，我找一个比较干净的容器，那你等一下可以喝喝看滴下来的这些东西它剩什么。嗯嗯，那你就可以思考的是，这些东西会是你要的吗？嗯，如果这个东西它已经不会是你要的，那其实不要它也没有关系。对，就是舍弃掉。对，就舍弃掉，直接舍弃掉。嗯，所以其实像我这一把冲的是2分18秒，对，它就冲煮完了。嗯，对，学长喝喝看。好，可以。晴日，就这个逻辑其实蛮简单哈。30闷蒸完到100、150。200，然后到225嘛。对，所以其实很好记。嗯，我其实已经把这一套设计的它很好记之外，就是像刚刚讲的，它的每次的断水，可是它又不会再让你的粉墙破坏掉。嗯，对，所以才会有这样子的一个断水方式。这个设计其实整体萃取的状态还是很均匀的，因为你每一次都有吃到你的粉墙，对，也不会牺牲到一些豆子。那你整体喝起来确实，你说好球带，我非常可以理解，因为
应该是大部分人都很蛮喜欢的味道。对，然后呢也不会有明显的瑕疵，因为你的时间控制也是蛮准的。对对，然后手法也没有特别难。对、嗯，然后其实像这个手法的话，它有一个小诀窍，就是如果你今天像刚刚我们现在喝到这个豆子，如果你希望它酸值再更高一点，嗯，那例如说像前面的闷蒸，例如说我刚刚讲的，就是前面的闷蒸的这一段跟到100的这一段，你可以比例稍微交换一下，例如说你闷蒸给水可以给多一点，嗯，然后后面你再一样补到100，嗯，然后你就会发现你的酸值会提升，对，所以其实如果你想要再酸一点的话，其实你这两个只要稍微的比例调换一下，可是一样总在100，对，50-50，对对对，就走酸，对、嗯，所以其实这个就你只要调整这个部分，后面都不用调，你就可以很容易瞄准好球弹、嗯。接下来就是温度高跟低就好。例如说，你觉得你想再更亮一点点，嗯、就是例如说，我刚92度，我可以选93度、嗯，或者是再不够亮就94度。可是我觉得92度，假设它已经够酸了，我觉得想要再更甜一点，那就往下降。嗯、所以其实这个逻辑已经很简单，然后通用所有的咖啡，嗯、对，不管是处理方式啊，或者是例如说产区啊，或者是像我刚刚讲的，不管是意基这种是超极浅焙通用。对，然后不挑滤杯，嗯，这个框架大家都明白了。那至于温度啊，或者说第一段的闷蒸小调整，大家可以自己尝试。对，那刚刚那个冲法呢，像觉得其实非常值得大家来参考的哈，所以难度也不高。所以如果各位在家里面的话呢，平常碰到新的豆子的不是很明白哈，不知道怎么冲的话，可以参考一下金冠的冲法，真的蛮不错的。OK， 那我们刚刚冲的那支咖啡是什么豆子？我们刚刚冲的那杯叫晴日，嗯，然后晴日其实是我这边的一个交织配方，嗯，那为什么会有交织？这两个字是因为它对于我来说就有点像是把所有的好跟不好去穿插在一起，就是每只豆子都一定都有它的优点跟缺点。那这一次的这支配方，它其实里面有5支豆子，它有哥伦比亚，就是我们其实耳熟能详的艳夏华丽，然后它有哥斯达黎加的一支叫十里桃花，它也是艳阳的，然后两支艳阳，对，有两支艳阳，跟就是大家也很熟悉的哥斯达黎加贝多芬，对，这种很特殊的豆子，这是葡萄干蜜处理，它是酵素水洗，酵素水洗，对，然后一支伊索比亚四八女王，它是一支赛豆，然后里面还有一支瓜地马拉的特兰湖水洗，那为什么会这样子去做比例呢？那其实像大家其实如果这样子听到的话，会知道其实如果对艳夏花丽有那个概念，就知道它的味道很重，所以其实艳夏花丽其实在这里面的占比其实是最低的。嗯，因为配用，对，我们以前比较少，会把它拿艳阳做配方豆，对，因为它的味道很重。对，因为艳阳对于我来说，我自己会觉得耐喝跟好喝是两回事。对，这个很麻烦，对对对，因为艳阳就不太耐喝。对对，因为我觉得你可以把它想象成花果茶跟茶。各有爱好者，我不会说哪个好哪个不对，就是大家都有自己的喜好。我今天很幻想喝个花果茶，我今天艳阳我也觉得很开心。我今天想要喝个好茶，那我今天就不会想要选喝水洗，对对。所以我觉得刚好，我今天会做这个配方，也是希望去弥补像这样艳阳它很常容易尾韵会空掉的问题，跟它虽然前面很香，可是它的 body 体质不够好，那怎么样子去借由其他豆子去补强它，对，那像这样的概念，其实这支咖啡原本是做给我们晴日早餐部的一个完全预约制咖啡馆，那时候对我来说，它是一个我的想象画面是它应该是要很甜美，然后对，就是很美好的早晨，因为大家早上起来通常心情都不会太好。可是你如果有一个很好喝的咖啡，香香的、甜美的，那是带你心情会更好。所以那时候就先有了这个画面，我才开始去找豆子。对。然后我刚刚有提到冲煮，我这边想再帮大家补充一下下，很多人会问我说粗细度该磨多少？那也就是说，如果刚刚你的这样子的冲煮方式，如果你一直进不到这个框架。如果你今天一分半就一直就冲煮完了，那麻烦你帮我磨细一点点。那假设你怎么样子冲，你可能都会超过2分30秒，那你帮我磨粗一点点，你就可以解决掉这个问题。以时间回推啦。对对，以时间回推，你就不用担心说你今天用什么样的磨豆机，你还要问我要怎么几号，对，很烦。对，这样子最快。对对，然后这支晴日的话是我们的限定配方，所以它结束就是会结束了。对，其实蛮棒的，因为徐阳最近喝了蛮多。几个朋友他们都是用艳阳来做配方，我觉得是事实上比纯喝艳阳来的有意思啦，因为确实好喝跟耐喝这个会打架啦，对不对？就有些艳阳他处理就是比较熟艳一点，会有点受不了嘛。但是这个配方喝起来真的觉得
蛮平衡的哈，香气跟那个气质都蛮不错的。OK， 那今天非常开心，非常感谢今晚、跟大家分享，就是这个好球袋以及它的这支新的豆子哈。那如果各位有什么任何问题的话，欢迎在底下留言喽。那我们下次见，拜拜。